讲足个例，甲咱教讲咱安怎行，信心互咱有气力，去增加咱有这意志力伫个时，咱咧软正是信心着安那，互咱气力伫个。咱有属灵的谈判，常常着甲咱鼓励伫个。另外，佫有几个啊，会当帮助讲，咱要安怎克服着即个袂当下边人的，这拢总有即个6项伫个。头一项甲咱讲，你啥物会爱去确认对方无办法，毋是真正即种悔改者。你若要下边一个人，伊无办法真具体讲在伊安怎毋对的时，你当然非常困难啊。有人就来讲，你就感觉即人做毋对啥，伊甲讲，请你原谅我，结果伊也毋知影要原谅啥物件，你敢会当甲原谅落去？你无办法啦。所以你要帮助对方来明白，你到底爱我原谅你啥物？都迄，原来伊无啥知影呢。就讲互清楚，互伊知影了时，你知影对方已经真正明白，过来求你会当下面的时，你自然就会当下面。所以咱若袂当下面，人咪头一个来想讲，啥物对方毋是真正知影，咱来确认这样代志。第二项啊，咱评估咱家己，无。第二项是讲着讲，咱啥物是无正确、无实际这种关怀的这种期待伫咧，咱感觉讲。咱去互人即种别人伤害我，对方嘛一定爱负即种责任，伊嘛着爱受到某种处罚才会使。所以就想起，咱可能是啥物咧期待即几项伫咧，有无实际即种期待伫咧。对方一定爱努力到安那，伊达咧我来下面伊。对方一定爱受到啥物处罚，对方嘛着爱安那做啥物保证，安尼我才要下面伊。啥物是有这个原因伫迄个所在伫咧？咱爱知，咱的圣经在中间甲咱讲的，却毋是安尼。圣经在甲咱讲啊，伫这约翰一书第1节第9节讲，咱若认咱的罪，伊是公义，伊是真实的，伊要赦免咱的罪，甲洗除咱一切不义的。伊无讲咱有啥物条件的，咱来认咱的罪就好啊。我讲第17章的第30个第4节，甚至讲到哪，若有人啊一工得罪你7摆。伊个7摆活转，甲你讲我反悔的时，你嘛着要下面伊。哇，这太悬的这个标准的，但是这个是主甲咱教示的。因为安怎？下面人是因为伊的悔改，毋是因为你得到保证。下面人是根据伊的悔改，咱主耶稣嘛甲咱讲啊。伊讲你下面你毋是，你甲我保证你安怎以后，我才要里面才要下面你无。伊讲你若认你的罪，你若悔改。我就下面你，共款只所甲恁教示是讲，你要下面一个人，毋是伊甲你做啥物保证，是因为伊悔改，但是伊的悔改嘛有可能毋是真正的悔改，是要安怎？伊继续伫遐来发生，这时阵你得根据伊现在继续去做迄个毋对伫个所在甲伊讲，毋是讲啊你过去就是安尼，到即嘛搁安尼，咱得针对即个所在来讲，因为以前已经悔改啊。虽然伊的悔改听起来敢若毋是真正悔改，所以继续迄一部分是咱爱伫个所在帮助。第二，伊爱去面对上帝，毋是面对着你。伫咱要有真成功伫遐来赢过即种罪时，啊，通常咱有需要一再伫迄个所在，互人来提醒着。拄则像讲罗家恩第17章伫遐讲。有人一工7摆甲你犯罪，然后佫倒转叫你下面时，常常有安尼，咱就一再伫迄所在受到提醒起来。虽然是安尼，咱嘛无权利讲，你得到保证了，我才袂甲你。伊爱对方爱保证讲伊无要佫犯，然后我才要下面伊。圣经的互咱教示毋是安尼，这是第2项。咱爱想着讲，咱啥物是无实际期待一个，害咱无办法伫遐来下面人。咱真毋茫伊受到刑罚，咱真毋茫伊做到安怎？咱真毋茫讲我有得到啥物保证，我才要来下面你，所以咱自然无办法下面。这是第2，咱来思考。第3就讲啦，每一项代志中间嘛有大家家己应该有责任伫，咱来评估咱家己的责任伫咧。这项代志发生的时，真可能咱嘛有其中的即个咱爱负责的即个部分，因为咱可能真欠缺全盘的了解。咱可能讲的话无真贴当，咱无耐心，咱无用听的态度伫迄所在回应，所以互即个冲突伫迄所在恶化去。所以咱若无家己来审查家己的责任时，咱通常就想讲自以为意，对方完全是对方毋对，我完全是对的，咱自然无办法去下面人啊。
咱也知影讲，咱家己中间有咱应该家己负的责任，咱经容易去摇下着别人，下面着别人。咱要用祈祷的心，伫迄个所在来检查咱家己的即个责任到底是甚物。这是第三，咱来思考啥物，咱家己有责任，咱就更加会当容易来下面人。第四，咱若看到所有的代志是上帝咧掌管的，啊，上帝掌管，上帝佫是美善好的即个上帝，所以代志发生，真可能是上帝有啥物为着啥物原因发生的。才敢讲有可能是4项的功课爱咱来学习。头一个讲，这是咱要互咱来用光伫上帝特别的机会；第二是要互咱来得到成长；第三是要来显露咱家己的软正，咱家己的罪，咱家己的毋对，咱家己的偶像，要显露出来，是毋是安尼？啊，是要锻炼讲咱对某一项的品格，无达到上主的即个要求，所以互咱伫即个机会要来得到学习。当咱嘛对方来准做看做是上帝手中的器皿的时阵，咱为着是要帮助咱，互咱对我愈来愈诚实参与基督，咱个人言行个人业人，我相信咱就较容易袂去计较，咱较容易会当来聊下人。我甲师母中间常常嘛是会冤家啊，毋是讲袂冤家啦。大家我就用着即步，讲到安尼真如的时，我就讲。上帝差派你即个天使要来训练我的脾气安尼。讲这话时，我的心情就安静落来，因为你甲想做是一个天使，这天使安那，你知万行事互相效力啊。上帝当时要听上帝人得到造就啊，得到帮助啊。无定这个时间啊，我的脾气无好，就安尼来咧训练。毋茫这嘛是诚做一个咱的一种方法。讲咱把对方想做是上帝。一种欺骗一个，为着要互咱得到帮助。上帝万能事是上帝掌管的，伊个是美好的上帝，所以伫咱身上的时，应该是要互咱得到利益才对。这是第四个。第五，咱会当记咧上帝的这种怜悯。咱的中心点系伫上帝，伊会赦免咱。咱常常就将上帝赦免咱看作是理所当然，但是咱却无愿意去赦免人。即个咱的周报应该是印路加福音，应该改做马太福音第18章的35节。咱感觉上帝赦免咱，这是理所当然啊！上帝啊，伊听我啊，但是咱要赦免别人，咱却袂当啊。为什么？咱若常常去想着上帝安怎来赦免咱时，咱更加会当去赦免着别人。咱若无赦免人时，颠倒互咱甲上帝甲人中间的这种关系过长去，咱会失去真侪即祝福伫咧。咱倒转看诗篇32篇第30到第4节，直接佫讲诗篇103篇第8节到第11节时，咱若愈熟悉上帝啊，甲伊的奇妙救恩的时阵，你就有这个动机愿意要去赦免人。这是第五个。你若想去上帝的赦免时，你就更加愿意要去赦免人。免啊，克服你心中无愿意赦免人，最后一项就是你要甲上帝讨亏难啦。你要向上帝来讨这个亏难，因为真正赦免毋是靠咱，是靠上帝恩典。所以上帝恩典互你才有办法。你若无要靠你家己的啥呐？但是你安那你也陷落去久久长长，这中间你毋知受到偌济伤害咧，或者即个挫折伫咧时阵，你要无一定会当得到答案。咱若会当求上帝改变咱的心，咱继续去挖靠着伊的恩典心，甚至咱连迄非常痛苦啦，会即种痛苦就会当伤害。咱会记几啊年前有一个卡拉 OK 店火烧的时阵，迄个火烧的人去人放火去互掠着，所有人逐个人拢无原谅即个人，敢若一个基督徒，伊的即个弟弟伫迄中间死去，但是伊安怎去疼即个人？认伊做干弟，将福音传互伊。你讲即个人，伊的弟弟去互即个人甲烧放火烧死，无缘无故，伊敢无迄种痛苦，无迄种伤害甲？伊有，当然是有诶。但是伊为什么做会到？伊我靠上帝开来，伊将即个福音，伊要来救即个人，将福音传互伊就人，会当避免掉即个部分。咱若当咱无办法去赦免人的心，即6项要甲咱帮助，咱讲是毋是对方无真正诶？
啥物咱有真无期待，咱无正确的这种期待来造成。啥物咱家己无想到咱家己的部分。啥物咱已经袂记得上帝是咧掌管的。啥物咱已经感觉上帝已经咧怜悯咱无去怜悯人。你有向上帝来讨即个亏来了无？安尼想的时，咱就较会当伫遐来赦免人。但是咱人要安怎？你愿意赦免人了时，啥物结束啊？无，最后就是进入到要安怎和好。要安怎甲人和好？赦免是一个结果，但是伊嘛是一个过程的开始啦。结果是讲安怎？因为我做即4个即个承诺已经伫遐来完成啊，我才会当真正赦免啊。但这个赦免了是要安怎？是要甲伊和好啊。因为这无影响到阮的关系啊，到底爱安怎？安怎去做才有可能？而且咱讲着讲，因为伊已经拆掉咱中间即个墙，但是刷落咱要做就是即个和好。和好是啥物意思？就是讲用即个和平甲友谊来代替迄种敌意甲即个隔离伫咧。即中间有过程者，头一你态度要改变，第二安那你的关系要改变，你要开始努力讲你的即个态度要来安怎改变，然后你的关系变啦，你要去做真侪即种的，咱后壁会继续去11课、12课会去讲着即个关系的即个部分。然后特别是咧有物资的物件发生的时，要安怎去做到公平、公正等等遮的。但是态度的部分是咱的即个了解了，你继续刷落就是爱做即个部分。所以刷落要甲咱讲，你要安怎？甲人，你要甲人和好，毋是讲啊，咱好我了解你，咱要来和好，啊，就开始两个变做好朋友去啊。我相信无遐尼简单，只不过讲你即摆关系至少要恢复到伊即个代志发生前的即种状态，甚至会当更较好势伫咧。咱需要即个认罪甲即个赦免呢，即个过程是一再重复伫迄所咧做。就像讲拄则路加17章第30个第4节讲，所以虽然咱即中间对方哪会安尼，一再咧犯毋对的时，咱会感觉真挫折伫咧，咱会感觉真失望伫咧。但是为着上帝的关系，咱永远要努力到两边的关系拢总伫迄个所在来恢复到为止。虽然这个人一直再次伫遐来发生时，当咱也是用真正健康的这种态度面对伊的时，其实对方绝对会受到感动，会得到伫迄个所在会受到感动，会伫遐来要改变。因为你的改变，对方就会得到伫来得到改变。课本中间佫教咱一种方法，会用啥种代替的原则来落实甲人的这种和好伫咧。咱若要真正显出讲，我有即真正要甲你和好时，其实咱有三个这样暂处爱注意的。头一是你的思想有改变无？第二，你的言语、你的行为中间，你安怎伫迄个所在呈现，有人看在讲你是真实啊，毋是？思想的时呢，就是针对着咱第一个承诺，就是讲我不再去想即项的时阵。虽然咱讲咱要原谅对方，但是咱依然会感觉真困难的。咱真难学得讲，袂去想着讲伊对我的这种伤害到底是安怎。但是咱会使用啊啦，用代替方式，用替代原则。咱甲想正面的，莫想负面的时阵，伫咱想要袂记你这项代志的时阵，袂搁去想这项代志的时阵。咱特别有即个帮助，毋是袂记咧，无爱去想即项代志时，咱较帮助，因为咱想好诶来代替即个无好诶即个部分。有听诶即种行动诶时阵，即腓立比书第4章第8节嘛是安尼甲人讲，你在想起迄个好诶，即个好诶部分包括是啥？是迄个真实诶啦，啊是迄个可敬诶啦、公义啦等等遮诶，你爱想诶是即个腓立比书第4章第8节所讲。咱兄弟啊，隔壁来讲，既若真实的，既若可敬的，既若公义的，既若清洁的，既若通听的，既若好名声，若有甚物德行，甚物通学乐，恁着这个恁着笑脸。伊爱咱想起这好部分，毋通见想这个歹这个部分的。但是你有可能讲，伊就根本就无一点好的部分，我要安怎去想？一点仔优点就无要安怎？咱若伫咱袂要了解伊诶时，咱自然拢会想到安尼。其实每样拢有一个优点，无嘛无要紧，无咱倒转来想讲上帝。上帝伫即项事顶面，上帝的美好，上帝伫即项事，其实是互咱一种机会伫咧。哇，咱着用安尼来献上咱的感谢，安尼来
来取代咱的这种代替咱的